大家好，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可以赚钱的项目，我自己呢这边也是测试了一下，是真的可以到账。在这边呢给大家看一下平台给我的转账记录。先来简单的介绍一下项目的原理。大家都知道，不同的交易所之间每个币的价格呢肯定会有差距。USDT 搬砖赚钱，利用的就是这方面的差价来赚取利润。大家可以去 A 平台购买 USDT， 然后来到 OTC 平台高价卖出，从而赚取差价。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假设 OE 交易所 USDT 的卖价是 7.12，OTC 兑换平台的卖价是 7.42， 中间大概会有一个 0.3 元的差价。你在 OE 7.12 买来之后，你可以去 OTC 兑换平台 7.42 卖出，一个 USDT 就可以赚 0.3 元，100个 USDT 就是30元，这就是 USDT 搬砖的原理。我这边找了一家 OTC 兑换平台，叫做微币。然后我在谷歌里面搜索了一下它的店铺，在这边呢确实是有一家实体店铺的存在。以前呢是在香港进行线下收购 USDT， 但是呢在2025年的8月1号起，根据香港的稳定币条例，目前在香港呢是不允许线下收购 USDT， 所以呢现在微币联系了一些商家，推出了线上兑换收购 USDT 的业务。门店不再进行 USDT 的报价，所以在他们的官网，你可以下载一下它的 APP 软件，里面有很多的香港本地的商家发布任务进行收购一些 USDT， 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兑换需求选择不同的商家进行兑换。这样的话，大家也不用大老远的跑去香港了，在内地就可以进行自由的兑换和搬砖。这个呢是他们的网站，你可以点击下载一下这边的 APP。在香港的话，他们在旺角，然后尖沙咀和铜锣湾都有很多的店铺，安全有保障。好了，简单的介绍就到这里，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进行搬砖赚钱。我们先访问一下官网，下载一下 APP。官网的地址呢，我会放在视频的简介区里面，有需要的话可以看一下。然后打开一下它的 APP。如果你是新用户的话，你需要点击这边立即注册，来注册一个账号。我这边呢已经注册过了，所以我就不再注册了，我直接暂停一下，登录一下我自己的账号。OK， 我这边呢已经是登录成功了。登录成功之后，这边会实时的显示一下交易所 USDT 的实时标准价格。交易所今天的价格呢是 7.18， 这边呢还有一些搬砖的指南，大家可以看一下，包括如何开始。我们点击这边有一个广场，可以看到这边会有非常多的任务，我们往下拉一下。目前呢，可用的任务是16个。新用户如果注册的话，会有一个新人的福利，这边新人福利是非常棒的。为什么呢？因为这边的这个汇率是非常高的，但是呢，只限一次。然后我们往下拉，这边有很多的商家，在香港的商家在收购 USDT。安全方面呢，大家不用担心，这边呢会有一个举报的按钮，我们点击一下。如果商家不给你放款，我们可以直接点击这边的举报按钮，填写一下相关的信息，点击举报就可以了。这边客服会实时介入处理。我这边呢，先完成一下新手任务。好，我们点击接取任务，它这边需要我设置一下收款方式，我点击前往设置。目前平台支持支付宝、银行卡和 PayPal 这3种收款方式，大家随意选择一个就可以了。我这边呢，先暂停一下，填写一下我的收款方式。现在我这边已经填写完毕了，大家也可以提前设置一下收款方式，点击一下右下角我的这边有一个收款方式，点击设置一下就可以了。OK， 现在呢我们重新回到一下广场，这边新人福利的汇率呢是 7.88， 比刚才我们在首页看到的交易所的实时汇率 7.18 高了 0.7。我们这一单新人的操作呢是200个 USDT， 200乘以 0.7 等于140，我们这一单的利润呢就是140元。点击一下这边有一个接取任务，进来之后呢，我们需要把第二步，我们需要把这200个 USDT 转账给商家的收款地址就可以了。这个网络呢千万不要写错，是波场网络，是 TRC20。我们点击一下复制地址，复制完成之后，这边第3步，我们需要把这个 USDT 转账给商家，转账完成之后，商家会把这1576块转到我们刚才设置的收款账户里面。我们点击一下这边的接取任务。这边转账的话，用交易所或者是钱包都是可以的，只要能正常转账给商家就可以。这边是我的任务 ID， 这边是我的数量，还有我的回款的金额，
还有我的汇率是7.88，回款金额1576块，是商家的收款地址。现在会有一个倒计时，我们现在就去我的交易所或者钱包里面把这个币转让给商家就可以了。我自己呢使用的是欧易交易所，点击右下角的资产，点击提币，选择提取数字货币，选择 USDT， 这边选择新收款人，里面有一个非托管钱包。这个网络的话一定要和商家是一致的，商家这边用的是波场的网络 TRC20， 所以呢我们在欧易里面也要选择这个 TRC20 网络，点击进来，点击进来之后把刚才的地址复制进来，提币的金额这里大家一定要注意，假设我要转账200，但是呢欧易这边会有一个 2.3 的手续费，所以呢我们这边要转账200加 2.3， 也就是202.3，然后这边到账的数量是200 ，OK， 点击提交，点击我知道了，核对一下这边到账数量，然后地址还有网络千万不要错啊，点击确定。这边需要我安全验证一下，我先暂停一下，填写一下我的密码。OK 了，我这边已经把200个 USDT 成功的转给了商家，大概也就是5分钟左右，商家这边就会给我们回款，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下就可以了。现在我们打开支付宝看一下，这边已经收到了尾款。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边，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我看到呢会给大家进行回复的。妈的！回来，把这铁敲了我就回来。回来了！快升138，升不？敲！现在可以电磁塔了，电磁塔猛不猛？是不是最猛的？天亮了是吧？我出去跟你高铁去了。这怎么还有个箱子啊？什么逼东西？这谁搞这个逼东西啊？谁搞的逼箱啊？一个车都没有啊！3万多。你车你在家停的时候你放一下，你打一下，我不知道怎么打。就 W 是往前走嘛，按 S 就往后走了，就是它就刹车啊。妈的贼傻逼的个车3下啊！ S 最快的速度，3下 S 是就是刹车。这他妈车呢？请给我这里有铁，走吧。OK， 来了，木头满了。木头完了。我这个里面有个那个什么，这不有个仓库呢。我操，这个老逼的这有这肉！用重机。哎呦，这有个铁，秦哥。来了。这中间还有个铁，还有木头呢。那边那个木头也给他打来。哦，我点了那个什么了，上线直接飞仓库了。我点过了，好像点过了。这里有点木头，木头呢？哦，给一击起立吧。这有木头呢。是不是我点那个无人机的话，它包满了直接飞仓库就不用管了是吧？移动采用。太怂了。做电磁塔，还有那个什么榴弹炮。哦，
怎么这么卡呢？为什么？没卡吗？卡，我有点卡。这包满了怎么放回去啊？那哪个键？你不是你技能 N 键吗？你技能按技能打开，你那个什么学了吗？有个生存大师资源用送，你看到没？把那个点了，我学了呀。学了你就有，只要仓库没满，你就一直搂就行了，知道吧？鸡的，我操，你回去了。这怎么停不了？按一下 S，我按 S 了，车子还是停不了。你得在车上，你先控制那个车才能那啥。这什么逼武器啊！操！这个逼胖子有这手。来来来，弄弄！你还能跳去呢，有个的。哟，热吗？有热吗？哇，我还听到有 C4的声音啊！千万别去中间呐！我卡在这里了，怎么会？按住 Ctrl 蹲下。你看我卡在这里了。牛逼！怎么脱离卡死？你一直跳蹲跳蹲，一直跳蹲。我操，他他妈的有这肉！我操，这中间有个大尾巴狼啊！我只能让他给我打死了。